嗨，大家好，我是小吴。今天我要介绍的是宝可梦卡牌的新手如何快速的了解宝可梦卡牌的世界。那我们废话不多说 ，Let's go！好，至于为什么会想要介绍呢？第一个是我观察最近的社交媒体上，很多人因为台港澳地区最近新发售的宝可梦卡牌玉组100的关系，所以加入了这个宝可梦卡牌的大家庭。但是一起抽的朋友没有想要一起玩的意思，又或者是根本就没有朋友，就像我。再来就是呢，有的时候呢，我会遇到有一些家长，因为小朋友在玩，那他自己本身不了解，所以他就会想要知道宝可梦卡牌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东西。如果你是属于这两类人的话，那事不宜迟，赶紧跟着我一起了解一下宝可梦卡牌的魅力吧。OK， 首先针对那些想要了解宝可梦卡牌部分的家长，宝可梦卡牌呢是一款由60张组成1对1进行对战的卡牌策略益智游戏。那虽然它是游戏呢，但对于小朋友来说，我认为它有4大的好处，寓教于乐最大的体现就会呈现在这边。当然前提是他要有兴趣。那我这边呢整理了4大的优点。第一个是阅读理解，在一款卡牌游戏里面呢，最重要的就是效果，你必须理解每一组词汇正确的能力，那你才可以在比赛的时候发动正确的效果。再来，如果你想打赢对手，那你势必要对对手的宝可梦血量以及你自身的伤害进行正确的运算，你才可以有效的昏厥对方的宝可梦，这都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对于数学运算来说非常的有帮助。再来，一副牌呢是60张，同名牌最多只能放4张，在有条件的限制下，要如何达到最高的效益，也是思考的一个环节，以及在比赛之中，你要对于你自己牌库、手牌、奖励卡的规划都要完美无缺，你才可以达到良好的资源管理。最后一点，既然它是卡牌对战游戏，必然会有赢有输，以及卡牌最有趣的特色随机性，人生也有，而且很多。干嘛？不要哭倒在荧幕前面啊！那在面对这些随机性以及胜负的时候呢，能不能保持心态，做出正确的决策？就连我有的时候呢，也会被这随机性搞到发疯。所以呢，我觉得对小朋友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帮助跟学习。好，小朋友的部分呢，我就讲到这边。那如果你是大朋友的话呢，我这边列出了4点。第一点呢，在于你可以线下社交，不仅可以帮你拓展一成不变的工作生活圈，也或许可以帮助你在漫长的人生当中获得一些新的体验。再来第2点是大脑健身，手上有绿牌，场上有特性，我要先做随机性，还是要先做指定性？这手应该攻击，还是要先防守，直接换人？每一个决策，每一个思考都能帮助你大脑健身，可以强化高强度的逻辑回路。而第3点呢，跟第2点是有相关性的，在需要大量且快速的决策比赛当中，你必须目标明确，全心投入，培养你自己的专注力。而专注力最重要的就是产生心流，心流不仅能够帮助你提高效率与表现，也有机会激发你的创造力跟提升幸福感与满足。我怎么觉得好像听起来像是那种在卖奇怪产品的人啊？在所有的好处当中呢，第4个好处呢是关于共通语言。如果你是想要针对建立跨世代的平等连结，想要跟你的小朋友、跟你的后辈建立起共同的话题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兴趣。现在在日本呢，很多的企业都有引进宝可梦卡牌的企业比赛，所以呢，这是一款不论大朋友或小朋友都很适合入门的卡牌策略游戏。好，那在听完前面的介绍之后呢，那我现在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有关我对于宝可梦卡牌体验的层级介绍。目的呢是为了让你更好的进行体验，以及知道自己目前的定位在哪边。如果有朝一日你想要往下一层进行的话，那也是 OK。如果不希望的话，那保留在原先那一层，我认为也是 OK 的。好，那来到第1层的话呢，是属于家庭欢乐或者是跟朋友同乐，适合的部分呢，基本上呢适合在家庭或者是朋友聚会。那主要呢就是负责纯娱乐还有逻辑训练的桌游，你不需要主流的牌组，你只要使用原本的玉组就可以了。什么叫原本的玉组呢？像这次上市的宝可梦卡牌玉组100，就是所谓的预先组好的套牌叫玉组，不需要太强的胜负心，只需要专注在
互相我跟你的快乐体验上就 OK 了。这一层呢，我叫做封闭体验层。那接着呢，往下一步，你一样可以使用你手中的玉组去参加所谓的新手社交啊。那什么样子的算是新手社交呢？在讲到新手社交之前呢，要先知道宝可梦官方基本上有设置2种的比赛形式。第一个叫做宝可梦日，第二个呢就是道馆。在讲解道馆之前呢，我们先着重在宝可梦日，因为宝可梦日呢就是我所谓的新手社交，只要去参加就会得到相对应的奖励包或者是参加奖。参加奖的部分呢，基本上各个店家做法不同。如果你想要知道更详细的话呢，你可以透过官网找到有在举办的店家，并且到店家的社群账号询问或者是私讯。基本上都可以得到答案，然后每一家店的特质基本上不太一样。如果你是一个新手的话，建议你可以到各个店家参加看看之后，找一个比较喜欢的。你只要知道基本上有这2种比赛就可以了。好，那接着我们要来跨越一条红线了。从这里开始呢，我们准备就离开真心镇了。讲真心镇会不会太老？什么太老？乱讲！宝可梦无印才快30年而已。你有没有准备好带着你的御三家挑战联盟了呢？那竞技场的部分呢，当然最一开始的就是我所谓的道馆挑战。基本上呢，这里就会牵扯到主流跟非主流。大家只要记得一个观念，主流呢就是胜率比较高的，但不代表一定会赢；非主流呢只是胜率比较低，但不代表一定会输。如果你是一个新手，只要这样记就好了。用大人的话来讲呢，就是你家的小孩补习了没有？大家都在补习，你家的小孩怎么还没有补习？不然就是大家都结婚了，你怎么还没有结婚？隔壁的谁谁谁都有孙子抱了，我怎么还没有？讲简单一点呢，它就是军备竞赛。你有没有时间练习？你有没有时间来了解环境？你有没有办法持续的升级你的牌组？你有没有办法接受失败的心理素质？那在你挑战数次的道馆赛之后呢，你可能想要往更高的殿堂来挑战。换个方式说呢，就是当你集满8个徽章之后，肯定会想要往联盟来挑战。现在动画还是这样画吗？好，那我这边呢就快速的介绍，在道馆赛之后呢，有3种级别的殿堂赛。基本上呢，你只要拿到上一层赛事级别的冠军，你就可以获得下一级别的参赛资格。那这3个级别呢，分别就是超级球、高级球、大师球。还有一个额外赛事级别，基本上1年只会办1次的纪念球赛事。我觉得它更像是一种庆典赛。而参加这些赛事最终的目的是什么呢？当然是为了The World Championships WCS 世界冠军赛，每年基本上会在8月举办，是所有训练家终极的梦想，全球的顶点。不只能够让你跟一流的选手对战，也能够在现场体验成为训练家的氛围。大概吧，我也还没去过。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主观整理的宝可梦卡牌世界的地图啊。如果你周遭的朋友跟你说，哎呀，那网络上都在乱讲啦，对，他是对的，听他的。希望能够让你在踏入这个世界之前呢，给予一份助力，能够有一份指引，有一份地图。如果你觉得这个地图不对的话，你可以再自行绘制。尤其是你已经为人父母，或者是工作繁忙的上班族，能够有一个纯粹的乐趣，拓展一成不变的社交圈，又或者是你想训练你的脑力，甚至是增加亲子的乐趣，那我觉得都是很好的切入点。就像 Die with Zero 说的，人生就是体验的加种。除了跟朋友嬉戏、跟家人增进感情以外呢，当你使用自己组的牌击倒对手，又或者是在激烈的竞争中拿到好名次的那种成就感是不可言喻的。那最后我想说，这个圈子多多少少还是会有一些怪事，像玉组100被当成咖啡豆，宝可梦的世界里面还是会有火箭队。但即便有火箭队的存在，还是不能抹灭你我童年记忆中的冒险，甚至增添了几分的鲜艳。但我更希望的是，有更多人能够体验到这个游戏的乐趣。就是这样，喵！如果你喜欢我这种分析方式的话呢，欢迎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我未来介绍其他牌组。不管你打算一直待在第1层的家庭桌游跟朋友同乐，
又或者是准备离开真心镇去参加联盟竞赛，只要你愿意开始享受这个游戏，愿意思考，我们就是训练家。希望未来有机会，我们能在世界的殿堂相见。我是小屋玄武，我们下期见，拜拜。拓展的